看了好几个都六七十岁，他们在那边一天才赚个1000块、1200这样子，那、啊、这个都没有领到钱，你们睡得下去、吃得下去吗？造成我们这边下面基层的劳工就是等着死亡。这是铁道局高雄燕巢段的标案，这里在盖的是铁道技术研究及验证中心，这是前瞻计划，它为了发展台湾的轨道产业，所以特别设置的轨道技术的专责机构。这里面的占地大概有9.8公顷，总经费超过了41亿元。其中针对土建工程，铁道局分了4个标，结果都是由荣工工程所得标，总经费也超过了23亿元。这么重要的公共工程轨道建设，居然在一年之内接连发生了2次厂商跳票、坑杀下游包商的事件，太离谱了吧！前瞻计划燕巢轨道中心标案由荣工工程得标，再转包给金陵公司。金陵原本转包给富捷，再找了10几家下包。2020年发生的基欠下包工程款事件，好不容易找了明代斡旋解决，金陵改转包给嘉德。不到一年，再一次出包，这一次是嘉德和金陵都跳票，基欠巨额工程款，下游小包全被倒账。我真真正讲真经的啊。这欠啊侪钱，阮大家员工拢用要活下去啊，嘛唔知要安怎处理啊。邱老板的公司承接消防排烟、空调风管和电器等工程，遭积欠2000多万工程款，也是下游包商中损失金额最多的业者。像铁道局，他就说他已经找龙工了，啊，龙工说、哦、我们已经请求金陵了，哎，啊就是一个推一个，哎，就反正就没有回应啦、啊。啊，已经事情已经过2个月了啊。啊，现在我们也不知道要等到多久啊！坑杀这些下游包商，连辛苦的工钱都敢积欠的这家上包叫做嘉德。那我们透过查询这家嘉德的公司资讯，发现这家公司的设计是位于文山区这栋公寓的4楼。就我们刚刚尝试要跟他联络，打电话没有人接。结果我们刚按铃的时候，房东跟我们讲说，这家公司呢，其实在年初他就已经退租了。所以显然这些下游包商呢，可以说都是求助无门。他们现在嘉德还有没有人来？没有人来了、啊，都没人了。对，都没人来。所以他们已经退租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哎，什么时候退的？嘉德找不到，所以我们来找他的上包，叫做金陵。这家公司呢，就涉及在新北大道这个大楼的13楼。可你知道吗？我们打电话先去找他们，有人接电话，可是呢，接电话小姐呢，就是告诉我们，公司只有他在。没有任何的主管，后面都龙工处理了耶，我们已经直接被他们解约，他们后面也不准我们插手任何事了。现在负责人是郭建良郭先嘛，对不对？现在负责人是谁我不知道。即使呢，我人已经都到他们公司的楼下，结果还是一样，也就是找不到人。那其实我们要跟大家说的是，这两家公司呢，嘉德跟金陵呢，原本应该是上包跟下包的关系，但是现在呢，这两家公司的负责人竟然是同一位。所以你看，发生这样的事情，这样的厂商来负责我们前瞻计划这么重要的轨道建设，这样的工程品质安全吗？我们解读就是说，其实两间公司是同一个老板在操作的啦，一间隔一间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他们就是很恶意的去诈骗或是欺骗之类的我们这些厂商啊。其实还是有影响，老实讲。工程进度现在当然已经把所有的设备大概已经定位了，现在麻烦的是说有些设备定位以后，那些功能设置还没有到全部完成，所以我们几乎每一个礼拜都听龙工在开这个检讨会，希望他们能出面解决这个问题，那我们会从旁边协助。交通部铁道局发函，请荣工工程积极处理下包债务问题，或尽速寻求法律程序。问题有解决吗？您有没有可能有一些什么样的协助，或者是什么方式可以处理？因为金陵公司本身，我想它不是只有接荣工公司的这个工作了哈，所以它跟所有下包商的之间的一些的债务，事实上不是只有牵扯到荣工了。啊，还牵扯到可能还有其他的，所以说在这一块来讲，我们是很难去帮忙协助去清理。
我们一路从层层转包往上追，结果转包商恶性倒闭跳票，铁道局只关心是否有影响工程进度和品质，承包商龙工工程表示自己也受害，对于上百名劳工的生计，只能呼吁他们打官司求偿。问题是，许多劳工连吃饭钱都没有，哪里有钱打官司？因为不能欠工人，我自己的想法是我可以比较穷没关系，但是我不可以欠工人的钱，可以借他们，但是我不能欠他们，到现在也没有人找我们处理啊，这气就是这样。以前我们是民营的风险比较大，现在不是，像什么做公家的工风险更大。黄先生是材料小包，开业20多年，这次提供铁道工程需要的外管线和消防管线，被积欠材料费300多万元。空调消防用的铁管啊，对，像这些其实我们出去之后也没有正好回收的话，这些我们都已经都付给厂商了，都付给那个工厂了，就你们钱都先付出去了。像这个就是他们工程界常用的法兰片了，他们消防的法兰片，他们铁管在这里烧焊，然后螺丝我们就锁起来，所以我们利润又非常非常低，我们要配合政府政策好来停啊，停到最后赶紧公赛。龙工工程他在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他理当应该要先暂停付款，他先去厘清下包厂商的款项跟这些状况，再去做后面付款的动作，可是他却没有，他却将1800万直接汇到经理的指定账户，让我们这些下包厂商求偿无门。到底这件事情您事前知不知情？我们只能说我们有听到一点风声，但是我们的了解是经理我们在支付之前，金陵并没有跳票的这个问题，说是他支付款项比较慢啊，这个我们是有听到风声，我们也是看到这个工程是一个是国家的建设，所以我们才敢做啊。中博客人讲，你讲铁道局扛龙工拢无因的责任吧？基本上政府是去做遐个工课啊。我手上这一叠有十几张，都是下游包商他们所收到的发票，这里面的面额呢有几万、几十万到几百万的都有。像这一张面额最高，它是342万的这一张面额，每一张都不能兑现，而且这每一张支票，它背后所代表的都是许多劳工家庭他们的生计跟收入就这样毁了。铁道局和龙工工程，你们有看到吗？你们的袖手旁观，正是助长包商坑杀基层劳工的恶习，它甚至有可能会影响到国家重要建设工程的品质和安全。各位中天的好朋友，你知道在手机上也可以观赏我们监督的力量吗？教你一招简单的懒人做法，手机呢把我们的 YT 点开，找任何一条中天新闻，你点这个 CTI 的这个标志点下去，你就会进到中天电视，然后这时候你看这上面呢有首页影片跟什么播放清单，这第三行点下去，你看看这边就一连串我们中天的各种节目，手机滑一下，你就会找到监督的力量。你看，快181条，这么多，滑进去，100多条的新闻，随便你看。还有一种情况，如果你点进去看到的是中天新闻，这时候如果你点播放清单，你会发现不一样。没关系，回到首页，然后呢，手指开始往下滑，滑一滑，你就会看到，很快，你就会看到监督的力量专题报道。一样点进去，同样可以看到我们监督的力量所有的专题。那最后还是要提醒你，看完我们监督的力量，不要忘记了按赞、留言、加分享。